很多人都知道康有为曾经密谋刺杀慈禧太后，而且还不止一次。但是实际上慈禧也曾密谋刺杀或绑架康有为，这件事就鲜为人知了。不过它在历史上确确实实的发生过，只不过由于选人不当，最终变成了一场无聊的闹剧。下面就给大家讲一讲这个故事。老佛爷的烦恼。戊戌变法事件后，慈禧对康有为是恨之入骨，恨到了几乎要将其食肉寝皮的地步。为什么他这样恨康有为呢？因为慈禧认为是康有为把皇上给挑唆坏了，让好好的一对母子变成了冤家仇敌。慈禧到老了反而要和自己的儿子成为死对头，这让老太太能不伤心吗？因此慈禧对康有为必欲除之而后快，但是无奈康有为溜得快，已经跑到日本去了，所以慈禧没办法，只能把康有为家的祖坟给掘了来出口恶气。不过这也不解决问题，康有为跑到日本，打着奉有光绪皇帝一代诏的名义在海外组建保皇党和清廷对抗，而且声势还不小，按理也应该将其清除掉才是，可惜清廷鞭长莫及，慈禧只能坐在紫禁城里干生气。1898年年底的一天，忽然庆亲王奕匡送来了一份奏折，慈禧展开一看，霜打的老脸上忽然绽开了笑纹，为什么这样开心呢？原来是有人自告奋勇要到日本去捉拿或者刺杀康有为。是什么人敢于承担这样艰巨的任务呢？答案是两个人，一个来自广东，名叫刘学询，另一个就是北京本地的奇人，名叫庆宽。两位神秘的刺客。刘学询和庆宽都是什么人？为什么敢于到日本去刺杀康有为？这个就需要详细介绍一下了。刘学询是广东香山县人，此人堪称晚清一大奇人。他生于1854年 ,1886 年考中了进士。按理他就可以做官了，但是此时刘学询发现了一条来钱的捷径，开赌场。于是刘学询就开始在广州推出了违性赌钱玩法，也就是赌每次科举考试后哪些学子能够金榜题名。这种玩法难以作弊，可信度高，所以很吸引赌客投注。几年下来，刘学询竟然发了大财，据说其家产有700万两银子之巨。靠着这笔财富，刘学询到京城走通门路，结果给自己弄来了四品候补道台的官衔。不过好景不长，1895年刘学询遭到了弹劾，弹劾他的人中就有康有为一个。后来刘学询被两广总督衙门查办，丢了官职，还被罚款100万两白银。因此刘学询十分痛恨康有为，他想要除掉康有为倒也顺理成章。庆宽是什么人呢？他是个奇人，生于1848年，属于汉军正黄旗。庆宽是个画家，画的一笔很不错的工笔画，结果得到了慈禧的赏识，当上了内务府银库的管理员，也就是内务府广储司员外郎。这可是个油水极大的肥缺，庆宽很快也就发财了。不过在1894年，有御史弹劾他监守自盗，庆宽也被撤职查办了。刘学询和庆宽在北京时就相互认识，如今同为天涯沦落人，免不了还要凑在一块儿喝点闷酒。有一天两个人坐在一起喝酒的时候，刘学询忽然对庆宽说道，如今太后老佛爷对康有为恨之入骨，只可惜他跑到日本去了，如果咱们两个要是能去日本把他抓回来，老佛爷一定会重重地奖赏咱们，咱俩以后的日子还用发愁吗？庆宽一怔，好是好啊，可是咱们两个有什么办法能捉到康有为呀？庆宽是标准的奇人出身，除了能画画之外，一点正经本事都没有。
他知道自己根本就不是那块料。办法吗？自然是有的，关键就看老兄你肯不肯帮忙了。刘学寻的脸上露出了诡秘的笑容，让庆宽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刘学寻的底牌。刘学寻也不过就是一介书生，跟特种部队一点都不沾边，那么他为什么敢于揽下到异国他乡捉拿叛党这样艰巨的任务呢？原来刘学寻有一张神秘的底牌，这张底牌就是孙中山。刘学寻是广东香山县人，今广东中山，和孙中山是同乡，两个人从小就认识。1895年，孙中山、陆浩东等人策划广州起义，起义需要大笔的经费，孙中山就想到了自己的同乡好友，近几年刚刚发了大财的刘学寻。孙中山见了刘学寻之后，就劝说他加入兴中会参加起义，关键是要他出钱。刘学寻当时被钱烧得已经有些晕头转向了，守着大笔的金钱完全不知道该怎么享受才好了。孙中山冲着他讲了一大通民族大义、国家兴亡之类的道理，最后提到如果推翻了清廷，那就可以让刘学寻来当大总统，实在不行当皇帝也可以，你自己来选择吧。刘学寻一听这话不由得眼睛一亮，对呀，我这么有钱干嘛不想法弄个皇上当当呢？于是他二话不说立即掏银子赞助。然而广州起义失败了，孙中山被迫流亡海外，陆浩东则不幸被捕。他被捕后坚贞不屈，没有供出任何党内同志的姓名就英勇就义了。结果刘学寻逃过了一劫，依然能够继续舒舒服服地当他的阔老。刘学寻知道孙中山等人已经逃到日本去了，现在康有为也在日本。想到这一点，刘学寻就不由得眼睛一亮，如果让孙中山帮忙把康有为除掉，那不是一举两得吗？既能报了被康有为弹劾的一箭之仇，又能让自己飞黄腾达，这样的好事真是打着灯笼也难找啊。于是他就来找庆宽商议。为什么找庆宽呢？因为他是奇人，可以搭上庆亲王的门路。有了庆亲王的引荐，刘学寻的宏伟计划才有可能摆到老佛爷的案头。庆宽听刘学寻把前因后果介绍了一番，不由得自己也乐开了花，立即表示不仅可以给刘学寻牵线搭桥，而且他自己也要参与行动，凭借这份功劳把丢掉的顶戴花翎再找回来。荒唐可笑的使团。庆亲王奕匡把刘庆二人的计划向慈禧做了汇报，当然刘学寻没说自己当年赞助孙中山起义的事儿，只说自己和孙中山十分熟悉，可以说服他为朝廷效力。慈禧一听就龙颜大悦，大笔一挥就给刘庆二人官复原职了，随即又批示要庆亲王奕匡具体负责这项跨国界行动，指挥刘庆二人远赴日本捉拿叛贼。奕匡拿到了老佛爷的懿旨，不敢怠慢，立即着手研究如何采取行动的问题。要说如何行动，首先就是如何去日本的问题。刘学寻和庆宽两个人以什么名义去日本才好呢？这让庆亲王大伤脑筋。你说去旅游吧，当然是不行，那年头也没这种事儿。另外，刘、庆二人也都是一大把年纪了，说是出国留学的学生，那也装不像啊。最后奕匡没办法，只能是让刘庆二人成为大清国派往日本的使臣，这样一来就名正言顺，一点毛病也挑不出来了。于是庆亲王奕匡正式通知日本驻华公使石野文雄，大清国将要派刘学寻、庆宽二人为使节出访日本，使命是商务考察。石野文雄得到通报，不敢怠慢，立即用电报告知了日本外务省。日本外相青木周藏接到电报，不由得喜出望外。
众所周知，满清朝廷一向是以闭关锁国为基本国策的。之所以在鸦片战争后对外开放了门户，那是被洋人打得没办法才那么做的。清政府从来也没有主动地与任何国家寻求过经济合作。现在太阳打西边出来了，大清国竟然要派使臣与外国商讨经济合作事宜了，而且他们选择的这个国家居然还是日本，这怎么能不让青木周藏心花怒放呢？青木觉得这样大的事情自己一个人不能做主，于是屁颠屁颠地跑到京都乡下，去向正在休假的日本首相山县有朋请示方略。山县首相经过认真思考，郑重其事地撰写了一大篇意见书，发给日本内阁成员共同研究商讨。山县有朋在意见书中认真地分析了国际国内形势，包括中国的形势，提出了自己的意见。经过日本内阁的讨论，最终达成了一致意见，对于这个天上掉下来的大馅饼一定要好好接住，要隆重热烈地欢迎大清国使节的到来。就这样，1899年7月，刘学询和庆宽组成的次康二人组正式以大清国商务考察代表团的名义踏上了访日的轮船。隆重热烈的访日之旅。刘学询和庆宽到达日本后，受到了热烈欢迎以及最高规格的款待。总理大臣山县有朋、外务大臣青木周藏、外务次官高平小五郎以官方身份先后正式接见。宫内大臣田中光显、司法大臣青浦葵吾、农商大臣曾弥荒助、陆军大臣桂太郎、参谋次长大破上敏、内务大臣西乡从道等人分别陪同会见。日本前首相伊藤博文、自觉长冈户美、枢密院顾问官自觉甲本武阳、宫中顾问官陆军少将佐藤正、贵族院议员岸田银香等重要政治家或名流也分别会见。日本军政界的名流几乎是倾巢而出了。另外，山县首相在东京的私邸设午宴招待刘、庆二人，青木外相在外务省设晚宴招待二人。日本驻上海总领事小田切万寿之助专门从上海赶回日本，全程陪同，鞍前马后的伺候两位贵宾。到最后，连日本的明治天皇都在皇宫接见了刘学询和庆宽两人。刘庆二人享受到了外国元首级别的待遇。日本工商界对于二位特使也都期望甚殷，所以也都闻风而动。三井物产、三菱会社、东洋汽船、横滨正金银行、日本银行等大企业的负责人都纷纷赶来与刘庆二人会见，隆重设宴款待那更是必不可少的。日本的青木周藏外相与刘庆二人举行了正式的官方会谈，双方就彼此关心的国际问题交换了看法。当然，实际上只有青木的看法，刘庆二人没啥看法。从留下来的会谈记录看，基本就是青木一个人在唱独角戏，刘庆二人除了顺着青木的话头连声称是之外，根本就没有提出什么主张。伊藤博文前首相以在野的身份也与二人进行了长时间的闭门磋商。伊藤博文谈古论今，旁征博引，就中日关系、俄国问题、国际形势等等谈了足足5个小时，可是刘庆二人留下的会谈记录才2000多字，真是白费了伊藤老头一番心血。除了会谈之外，刘庆二人还被安排到日本各地参观。他们参观了东京的兵工厂、日本陆军士官学校，还有三菱、三井的许多大工厂以及日本银行。作为内务府银库管理员的庆宽对于日本中央银行的金库感到瞠目结舌。银行金库设备之先进、制度之严密都让庆宽大开眼界，同时也让他深深地意识到，在这种地方像自己这样的蛀虫肯定是没处下嘴的。
刘学询和庆宽在日本又是接见，又是会谈，又是宴请，又是参观，可谓风光一时。那么他们此行的主要任务，捉拿或者刺杀康有为，完成的到底怎么样呢？最后的结局。人的运气要是来了，那真是挡也挡不住。刘学询和庆宽的运气就好到爆棚。当两人刚刚踏上日本国土时，就听到了一个消息，康有为已经离开日本，坐着轮船去美国了。这下可是让刘庆忍不住偷着乐了。要刺杀的目标没了，这样老佛爷就不能怪罪他们了。谁让康有为命不该绝呢？当然，刘学询并没有完全放弃自己的使命。康有为虽然走了，但是梁启超还在日本。虽然老佛爷并没有明确指示要干掉梁启超，但是如果能除掉他，那也算是意外之喜。于是刘学询在日本还是秘密约见了孙中山，两个人见了三次面。刘学询希望孙中山帮助朝廷除掉梁启超。孙中山虽然与康梁政见不合，但是也不会帮助满清朝廷做事，因此孙中山一口回绝了刘学询。刘学询没有办法，只能与庆宽假戏真唱，在日本继续商务考察。他们从7月8日出访日本，到9月6日才回到上海，在日本溜溜地考察了两个月。回到上海之后，刘庆二人把自己在日本的经历撰写成了考察报告，庆宽还单独写了一份密折，上奏慈禧。10月9日，他们正式回京复命。虽然刘庆二人没有完成刺杀康有为的任务，但是他们也没有什么失职之处，所以两个人还是依旧官复原职。庆宽借机谋到了一个江西盐法道的职务，也就是到江西管理盐务，这又是一个肥得流油的美差。庆宽继续发财，最后成为了内务府正三品三院卿。在北京的宝蟾寺胡同，他留下了一间共计有182间半房屋的大宅院，以及宅院里面收藏的大量的明清官窑瓷器，价值连城。刘学询此后倒担任了两广总督的李鸿章门下做事。义和团事件期间，刘学询曾经积极谋划两广独立，但是最终归于失败。李鸿章死后，刘学询就退出了政界，守着万贯家财去逍遥快活了。他在杭州西湖边上修建了一座精致的园林别墅，这就是大名鼎鼎的杭州刘庄，如今已经变成了西湖国宾馆。这便是清朝末年慈禧太后密谋刺杀康有为的故事，这桩令人啼笑皆非的政治谋杀事件就以这样的结局收场了。